就是你家，你看，哎呀，这地方怎么那么酷啊？啊，我家本来就是这样的，前面就是了，走吧。妈，妈，我回来了。儿子，儿子，你回来啦？是啊。怎么了，大凤？妈，你先等一下，我去看看大凤。行。这女儿是咋了？怎么一见我就跑了？大凤，你干什么去啊？你怎么看见我妈就跑啊？你怎么了？我刚才看到你妈，我就想起多年前有一个阿姨直接就摔倒在路上了嘛，她让我扶她，我没有扶，我以为她是碰瓷的，然后我还说了她一顿，说了好多难听的话，然后看到你妈之后，我就知道那个阿姨就是你妈。什么？还有这种事儿？看到你妈之后，我知道那个是你妈了，我就特别害怕。她看到我之后，她肯定会说我的。你就放心吧，都那么多年了，之前我也听咱妈说过这个事儿。这么多年了，妈也应该早就忘了，你就放心吧，走吧，我们两个回去。可是我还是不敢去。你就放心吧，妈肯定不会怪你的，再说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她也早就忘了。我还是害怕。好了，走吧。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儿子回来了。你这怎么回事啊，阿姨？妈，这是我女朋友大凤，今天带过来让你看看。大凤啊，这名字挺好听的。哎，我怎么说，大凤，我看你怎么那么眼熟啊，阿姨。乡下的空气是不是特别的新鲜啊？是啊。你呀，以后就安安稳稳住这儿。虽然你妈不同意咱们，不过你还是毅然决然的跟我回来，这点我很感动。我以后也会对你好的。我看上的是你这个人，只要你对我好，谁反对都没用。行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走。儿子，干嘛呀？
你看，也不是我说你，你看你娶了什么媳妇儿？别跟 我，你又跟我提那个大凤啊，生个丫头辫子，我都快气死了。那她现在都生出来了，你说怎么办呀？我这怎么办？让她自己养着。我这大孙子又泡汤了。妈，你别生气，消消火。你说人家一生就是儿子，你不中用的女人生个闺女，气死我了。刘家有什么用啊？熊，妈，去哪儿了？不是看孩子吗？看看看看什么看啊？扔一边去。熊，你怎么这么说啊？我怎么说？那生个丫头片子要他干嘛？送人，谁也要谁要。这丫头片子也是你的女儿啊。我要的是儿子，我要什么女儿啊？哼，儿子女儿不都是亲生的吗？行了，自己没能带，肚子不争气，给我找借口，什么一样？那能一样吗？儿子能传宗接代，女儿有什么用啊？到时候长大还不是嫁给别人，都是个外人。小王，你怎么这么说话？那你意思是我就是外人了？你之前可不是这样说的。你之前说会对我好，就因为我生了一个女儿，你就这样对我吗？这样对你怎么了？我儿子说的对，你啊，生一个闺女就是个赔钱货。你看看你，都是孩子他妈了，成天抱个孩子出去跑，你说你出去外面跑什么呢？你要是想出去啊，那你走吧，别回来了。就是整天惹我妈生气，我当时怎么想娶你回来了，废物一个。雪旺，你说你，我跟着你过来，我爸妈都不同意，我背着我爸妈，我什么人都不要了，就跟着你过来了，你竟然这样对我，你还有良心吗？我有没有良心？你生个儿子你就知道我有没有良心了，在这傻坐着干嘛？做饭去。我抱着孩子我怎么去做饭啊？行了行了，看见这丫头辫子我也没胃口吃饭。妈，走，咱们出去吃去。走。饿着吧你。哼，你们怎么这样？没想到喜欢是个这样的人，我当初是眼瞎了跟着你。女儿啊，你别怪妈狠心，妈会出去挣钱，然后回来再接你的。你在这里等着吗？儿子啊。你说说，这个大凤一走就是5年了，这小孩都那么大了，他俩从来都没回来看过一眼。哎，家里面也没什么钱了，这马上都揭不开锅了，你说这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哪知道怎么办？实在不行，我出去打工去。你说这一出去打工，我年纪又那么大了，我还带着这个小孩，你说我？那能怎么办呢？小丫头片子除了拖累我们。妈，清汤寡水半个月了，弄点肉吃吧。哎，上哪里弄钱去啊？没钱买。王雪旺，好啊，5年没回来，现在知道回来了，把5年抚养费给我拿出来。抚养费？你还说抚养费？就你，你还有脸给我说抚养费啊？你怎么着，这5年了，你闺女是我替你养着的，拿你点钱应该的，对吧妈？是啊，你还有脸回来呢？你看看这5年了，你有回来看过她女儿吗？看过你女儿吗？这话说的好像这孩子跟你们家没关系似的。这女儿是我自己的吗？你们养她还要抚养费，你们好意思吗？再说了，这女儿是跟着你毛雪旺的姓，不是跟着我。李大凤，你要是想让她跟你的姓，你就拿走啊，我还不想养呢。是啊，你个小拖油瓶。
这么多年我们养着他。好，很好，这是你们说的。行。好，给你。以后这个女儿跟你没有一点关系。我早就想跟我没关系了，还要养活她，拖累我，这多少钱呢？多少钱？绝对够你这五年的抚养费。拿着吧。好啊，儿子，这肯定有不少钱。这什么呀？离婚协议书，你在上面签了字，我们之间就没关系了，女儿跟你也没关系了，这样我们也两清了。儿子，他都说了，你赶紧签了吧，签了正好把那个赔偿货带走。行，等一下我去签。没想到你们一家竟然就是这样的人，我当初真是瞎了眼了。签好了，拿去。那个闺，你闺女啊，你闺女在红星小学上学呢，你自己接她去吧。就你这样的人啊，你这辈子就守着你妈过吧。走，儿子，我们回去。妈，有钱了，出去吃顿好的呀。这也行，走，我们出去吃。走。